大家好，我是雅欣，欢迎收看本期艺术史。一个人立足在世上靠的是什么？是金钱还是地位？其实我认为只有品格才能够靠得住。那么品格又是什么？古人说，宁信其品格，勿信其誓言。一个人一旦有了高尚的品格，他就会比任何东西都能够赢得别人的尊重跟信任。《菜根谭》当中写到了这样的一句话，若一失身，市井攒快，不若转死沟壑，神骨犹清。意思是说，一个人如果在生活当中自己的清白跟品格都被侮辱了，还不如死在荒郊野外，来保全自己精神跟肉体的清白。从古至今呢，那些能够成大事的人，他们都很重视自己的名誉，反倒是那些品行不好的，哪一个不是遗臭万年。孟子在去齐国的路上遇到了自己的弟子充于，便跟弟子说，如若平治天下，当今之事舍我其谁也。其实像孟子这样的人，并不是不懂得怎样去迎合这个社会，可是他偏偏不向这个世道妥协，而是坚守了自己的良知，宁可为了正义穷困潦倒，也不会为了功名富贵而苟且现实。所以说他最终才成了一代的圣人。而那些品格低下的人，即使地位再高，权势再大，也不会赢得别人的尊重。南宋奸臣秦桧以莫须有的罪名害死了岳飞，这件事被百姓们记恨了很久。在秦桧夫妇死之后，大家还做了一对秦桧夫妇的跪像，放在了杭州的越王坟墓前。后来呢，有一个姓秦的巡抚看到了这一对跪像，感觉自己脸上很没有面子，就偷偷地将跪像搬走了，扔进了西湖里。但没有想到第二天湖水里面竟然发出了恶臭，百姓们最后呢在西湖里找到了跪像，捞出来以后呢湖水就不臭了，百姓们就更加地认为是秦桧弄污了西湖，而他的名声也越来越不好。我们说一个人的品格就像是信用一样，一旦做了有损于名誉的事儿，整个人的人生都会被抹上黑点。明代的一句诗想必你们都听过，粉身碎骨魂不怕，要留清白在人间。我们在做人跟做事的时候能够做到一直保持着自己的品格跟良知，我想你的人生道路应该会很顺利。当然也希望大家都能够做到那一句话，不忘初心方得始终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如果说你也对我们的视频内容感兴趣，欢迎私信我互动交流，下期再见。